大家好，我是小玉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，缤纷娱乐现在开售。随着王一博、赵丽颖的《有匪》开播，大家对于这部剧的口碑和评分有好有坏，甚至于出现了两极分化很严重的一个场面，甚至还有很多人从造型、服饰、配音、道具、特效等方方面面进行了吐槽。但喜欢的人终归是喜欢，不喜欢的人说再多也没有用。而这两天呢，这部剧也持续上热搜，各种相关的话题在热搜上面不断的涌现。而且谢颖这个话痨的角色在王一博的身上呢，也没有一点点的违和感，特别是和赵丽颖饰演的周匪进行互动的时候呢，也让大家觉得满满的 CP 感，而且在线撒娇，粉丝都纷纷觉得受不了了，太酥了。但不管怎么说呢，王一博和赵丽颖还算是还原小说中的这两个角色的，而且两个人的互动呢也真的是很欢乐讨喜。四十八寨，一方水土养一方人，周匪作为李锦荣和周以堂独女，耿直却不失侠义之心。从小在李锦荣的教育之下，他一直都觉得自己是坟头上捡来的，而实际上呢，李锦荣则是因为自己的胞弟惨死的缘故，所以才对李氏兄妹多番照顾。在李大当家的眼中呢，自己的女儿未涉江湖，性子又只需要改一改脾性，这样才不会在以后的历练当中吃亏。和一般少女所不同的是，周匪是那样的美而不自知。只见她本该梳妆打扮的年纪呢，头发仅仅弄了一个小揪揪，她穿的衣服呢也只是一件短打。小姑娘潇洒磊落，深受武学家风的影响，是个不折不扣的小侠女。当阿匪和李胜比武的时候呢，眼神中流露出的坚定是很打动我的地方，不禁感慨这姑娘年纪轻轻的刀工居然这么的好，真是厉害。再到后来呢，周匪遇上了谢允，他们俩之间的互动呢很是有趣。谢允一脸贼兮兮的模样，然后加上他游刃有余的轻功风过无痕，让人感叹书中的人物真是活过来了。谢公子初次登场的时候，用自己敏锐的判断力和独到的眼神，轻松的就过了显墨江的千机阵。他这样的能力让显墨江的余老都忍不住说他是长江后浪推前浪了。确实江湖上人人都为之害怕的便是明风楼的千机阵，据说比刀还要锋利，可以杀人于无形。有匪、谢允、周匪初相遇，王一博、赵丽颖上演打是亲骂是爱。夜晚谢允在醒墨江一旁的树上懒洋洋的倚靠着，看到了李胜和周匪纷纷跳了下来，他万般纠结之下还是出手帮忙了。也是这一次的相遇呢，才让谢允被周匪所深深吸引，他惊叹这是哪来的水草精啊，竟然直戳戳的就跑到了他的心里。这边是周匪和谢允的初次相逢，我们也可以称之为一见倾心。有缘自会相逢，允匪的第一集表现很精彩，细品 ING。醒墨江内，周匪和谢允初次相逢，谢公子见水草精有难便挺身而出救了周匪和李胜。于是乎周匪就为了报答谢允救命之恩，在李锦荣的眼皮子底下放走了谢允。在这里可以看出小姑娘恩怨分明，有恩必报，是一个倔强而且正义的丫头。她的娘亲李锦荣看到女儿犯下这样的错事，当众打了周匪一顿，令周匪是怒气难消。随后著名的甘棠先生周以堂，也就是周匪的父亲，默默地站出来安慰了女儿。他知道自己的妻子李锦荣是一个刀子嘴豆腐心的女人，在他的心中呢，渴望阿匪能够快快长大，长大以后能够成才。周以堂温柔地安抚着自家的这个小姑娘，纯纯教诲发自内心。而小丫头呢，却仍旧觉得自己是坟头上捡来的，独坐在房门面前发呆。谢允呢，立在树上看到小姑娘受伤了，心想呢，必定是为自己所伤，是故他趁着周匪来近邻的时候，一脸微笑的从树的背后钻了出来。这里周匪和谢允的互动呢，堪称是本剧的一个萌点。阿匪故意将这灯徒子引到了一个树桩之内，而后狠狠地踹了谢允的后面。他脸上那得逞的模样啊，让人真想说云匪不愧是天生一对，连笑容都这么配。被阿匪细细的拷问一番，这谢允呢还是毛病不改，简单一使诈就从周匪的手里逃了出来。这个气的小阿桃呢，恨不得拔刀相向啊，只听他大声说：“谢允，可别再让我抓到你！”匆匆溜走的谢允呢，以一曲《安平曲》勾起了甘棠先生的回忆。在此曲的指引之下呢，甘棠先生想起了往日的报复。有道是怀奇才者，当竭尽全力谋其事。周以堂感叹光阴虚度了，于是乎决定正式出山。带着对阿匪的期望以及对于李锦荣的不舍，周以堂呢还是迈出了四十八寨的大门。临走之前，他对周匪说：“山水有相逢，不知何时阿匪你才能够自由自在的在天地之间来去呢？”父女离别，当真是十分伤感的。周匪呢还是一个未涉人世的小姑娘，她阻止不了自己的父亲，只能够泪眼汪汪的看着父亲远去的背影。电视剧的改编肯定会和小说有一些出入或者是不同，而造型呢也不可能满足所有人的期待，所以喜欢这么多还是会继续喜欢，不喜欢的完全可以不予置评，毕竟我们无法管得了别人的嘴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